这么晚才送来，我们外卖都凉了，我怎么吃啊？实在对不起，今天下大雪，路太滑。这和我有关系吗？你瞧瞧你这样，连送个外卖都送不好。差评！奶奶，您这样太过分了！今天下大雪，外卖小哥也不是故意迟到的。您看，外卖小哥明显是滑倒过，您应该体谅一下。你家住海边啊，惯得这么快，他超时我就要投诉他，看你能把我怎么样？宝，外卖咱不吃了，奶奶带你下馆子，下馆子去喽！小哥，正好我肚子饿，这外卖我要了。不用，小朋友，谢谢你了。小哥哥在这儿呢，总算是追上你了，刚刚真是太谢谢你了。小哥哥，您做的真好，我给您点赞。剩下的外卖我开车和你一起送吧，我给顾客解释。我也和你一起去，妈妈。奶奶，饭店都关门了，咱们上哪吃啊？别想着吃饭的事儿了，等到回家的路再说。